大家看到我 screen 吗？看到吗？啊，看到我 screen 好，我这样我就开始了。OK，那么各位呢，今天是我们 DNG 星期四跟礼拜天啊两场的这个 Zoom，我把我的眼镜拿掉哈，要拆眼镜啊。OK，哦，拆眼镜就脸完全不一样。OK，好，那么今天的星期四呢，我们来跟大家一起分享一下全球独创的商业模式，叫做 Giro Plus。那么我们这个是什么平台呢？Organizer 是谁呢？那么我是 Michael。是 DNG Worldwide 的市场经理 Marketing Manager，人在槟城哦，现在在槟城跟大家见面了，OK。然后 DNG Worldwide 是我们公司的名字，那么我们的模式叫做 Giro Plus，然后 DC 跟 DCE More 呢是我们这个 Giro Plus 模式以下的这个产品啊。最重要的让各位知道一下啊，今天这间公司啊，如果你朋友邀约你上来的话，今天你是第一次上来的话呢，要知道哦，今天你来听的这个 Zoom 平台不是一间新公司，不是说又是有一间新公司冒出来或者是新的什么新开的公司，不是。我们2010年已经成立了，总部呢就设在浦东吉隆坡这边啊。那么浦东那边呢，就在 IOI Mall 对面啊。那么这个橙色的 building 就是我们 building 里面你看到的产品呢，100%是我们自研自发自产自销的，改变生命，改写人生，Transformation of Life 呢，希望大家可以在我们的平台上面找到你要的东西。OK，好，那么 DNG Worldwide 呢是奈纳集团旗下的一家公司了。奈纳集团呢，1981年。就是说，跟现在呢距离了40年了，已经40年的这个历史。那么主要我们是做西药起家，叫做 Dynapharm。如果你有朋友是从事医疗的，就是说医院呐、clinic pharmacy 的，肯定100%肯定听过 Dynapharm。我们是老字号来的，OK？那么做什么产品呢？等下我来给你看。85年呢，我们成立了草药制药厂，就做这个中草药。96年，我们做了这个保健品。那么同一年呢，我们也生产了美容产品。包括toiletry 的东西啊，toiletry 的东西哦，厕所用的啊，personal care，这个叫做 household 家庭用品，那么也包括美容的 cosmetic skin care，我们都可以做的。OK，那么03年我们开始进军不一样的市场，就是这个agriculture 农业，在农业那边呢，我们做了这个叶面肥料 fertilizer，那么主要是做 export，还有本地的一个 vendor 的 job 哈。那么从2010年呢，我们开始就成立了这家公司，就是 DNG Worldwide Sdn Bhd，以传销的方式呢，把最好的产品、国际化的产品呢，带给马来西亚跟新加坡的人民啊。好，那么厂房方面呢，除了刚才我讲的那几间厂呢，今年2020年呢，希望哈我们赶得及呢，开放这个新工厂给大家去参观，因为这家新厂呢，在2019年我们已经建好了，但是呢，要等一些程序上的东西呀。那么今年呢，遇到 MCO 把这个开始给人家参观的时间呢拉后了，往后拉。那么这个地方在哪里呢？在 Penang，Bukit Tambun，知道吗？Tambun 那一边嘛，Penang Science Park，Zulu Penang Science Park。我们有一个差不多2个足球场这么大的厂房。这个厂房除了 Production Office、Admin Office 之外，我们上面呢还有一间的这个我们叫 Ballroom Function Room，可以容纳得下几百个人的这个 Function Room。那么迟一些，我们就会多多的去用这间新厂呢，到时候也可以给大家来参观了。好，刚才我讲过，Dynapharm81年成立哈，到现在40年，产品我们做了400多种，单单这间工厂我们做了400多种的产品，包括呢一些比较轻微的抗生素啊，或者是咳嗽啊、咳嗽药水啊，那么伤风感冒啊、发烧啊、心脏病这个中风的、胆固醇过高的、糖尿病的，我们都有，高血压的都有啊。主要不是卖给你的，你要买我也不能够卖给你，因为这个是只能够卖给医院clinic pharmacy 等等的。OK，那么在这个方面呢，81年到现在啊，我们总投入呢超过马币1亿。那么做什么东西呢？主要是做研发。OK，那么我们经过我们的研发团队研发出来产品呢，不可以马上到市场的，我们又要拿去跟这个医院呢做这个配合，做这个临床试验。那么临床试验呢，都是时间跟金钱，各位。我们投入了很多的精力，那么呢，来做什么？来这个拿这个产品的 license。那么产品 license 拿到过，当然又要注册了，又需要时间，又需要这个费用。所以呢，400多种的西药，单单在马来西亚注册呢，超过马币1亿了。Right？那么85年呢，我们成立了中国草药制药厂，这个是那时候的名字，现在已经易名，叫做 Dynapharm Herbal。那么600多种的中药里面呢，家喻户晓了，我们说正骨水西瓜霜、风油、百花油、红花油。黑风油包括人参、灵芝、冬虫草燕窝这些我们都可以生产。那么主要呢是 OTC 卖给高端，就是说药材店或者是卖给这个 pharmacy 的。所以大家呢可能不懂我们 Dynapharm，但是呢肯定家里面呢有一些产品是我们生产的。好，各位，我们有自己的研发团队，这个非常重要了，因为从 formula 到
这个市场我们都自己一条龙服务啊，从我们的工厂原料到成品到市场推广都是我们自己来。那么我们的生产线呢，是全马里面呢比较全面性的一个生产线。我们可以做的产品啊，包括了液体状的 liquid、powder 的 capsule、tablet 的 cream 的啊，那么很多不一样，用 jelly 的我们都可以做，油性的我们都可以做。所以呢，我们是比较全面性的一些工厂。那么主要我们的产品呢，在这40年来啊，那么业务遍布了全球50个国家，总共生产的产品超过3000种。刚才你看到的是一系列了啊，一系列有来过工厂的就比较明白我们做了什么产品。OK， 那么单单去年呢，我们全球的 turnover 啊，就是营业额呢超过3亿美金啊。那么在这里呢，我代表公司呢再谢谢各位，因为有你们的 support， 有你们的推广呢，我们产品啊是越做越大的。但是我们并没有停止去进步，没有停止去扩展这个业务。在不久的将来呢，我们 DNG Worldwide 的业务呢将会拓展到全球去。OK， 很多国家呢同步都会有我们的产品在那边。所以目前呢是只有50多个国家，但是很快的我们会向全世界呢发动，推向全球去。好，括我们讲 Zero Plus， 这个非常重要了。为什么这样讲呢？各位，市场呢非常非常竞争，尤其是现在这个全球 lockdown 的时候，你可以看到啊，全球的朋友呢都在这边啊，烦着这个事业的问题啊，这个我们说裁员啊，裁员潮啊，事业潮啊，尤其是失业要来了，马来西亚的人呢都非常紧张。你不要跟我讲你不紧张，因为连我们的首相呢，昨天呢也开始 announce 啊，我们新的2.0的一个旧经济的一个配套，这证明什么呢？经济真的很糟糕。那么经济这么糟糕的时候呢，你的朋友约你上来这边干什么？上来Zoom这边做什么？听麦克讲话吗？不是，来看一个商机，来看一个商业模式。那么如果你看懂的话呢，对你的接下来的几年非常非常大的帮助。因为我们 DNG Worldwide 在今年呢起到了一个很重要的关键性。那么再跟大家讲一次，我们2010年开始成立 DNG Worldwide 这家公司，那个时候呢很 typical， 就是一家传销公司。 OK， 那么就是产品上的一些交易跟买卖，这个是非常 normal 的啊。那么你拿钱买了保健品可以做这个生意，保健品吃完了，钱也花完了，不见了。今天2018年过后呢，我们的老板 Mr. Perry Wee 呢就想到了一个方法，叫做新零售商业模式，叫做 Zero Plus。 那么主要那时候想法呢是想把好的产品推广给市场，但是这个市场的顾客呢又永远呢不会跑去别家公司啊，这个很重要。因为今天上来听的包括我们的分享者，包括我们本身都是消费者。那么消费者是很简单的了，哪里便宜去哪里，哪里有新产品试到哪里，对不对？你在做生意的，你问问看你的产品，你的顾客做了生意10年20年的，是不是顾客跑来跑去？所以今天呢 Zero Plus 一个模式呢，你有两个思维，一可以帮你留住你的顾客，我们主要的目的留住顾客。那么因为我们是这个 networking 的这个生意，所以当你的顾客留下来的时候呢，你的伙伴也会相继的留下来。那么你有什么方法可以使你的顾客留下来？就是他在这边消费的时候呢，同时间他可以拿到一些奖励。单单消费没有做任何的我们说生意或者说介绍转介绍，没有，单单自己消费都可以赚钱。怎么来呢？ OK， 注意听一下哈，会员购买产品的时候呢将会获得 100% DC 的终身奖励。有人这样子讲过，就是说一个人呢或者一个家庭啊，一个 household 可能一个月花在保健品上面呢可能500块可能1000块，看你的家庭有多大，一年下来可能你就花掉12000。这个12000是没有的，你在 pharmacy 买没有了，你在中药材店买没有了，你买燕窝没有了，你买很多东西人参什么没有了。但是今天在这个模式下面呢，你花了12000一年出去买保健品、美容品、护肤品等等，买了过后这个12000还有在，而且这个12000呢当公司给你的时候，它不是以钱或者是以分数来给你，不是不到 voucher， 你明白吗？有人讲说去 hypermarket， 比如说 Tesco 去售啊购物 grocery 嘛，要买一些东西，买了300块，可能他给他一个10块5块的 voucher， 哇，他就很开心了。那么在这边呢，你买300块，我给你300块，我这个不是应该更开心吗？那么在这边呢，我们有牙膏啦，一些家庭用品，等下你会看到 ，OK？ 好，那么以顾客的角度，我在一个地方消费了这么久，我的钱是没有不见的，还有在的，而且会增值，甚至是倍增，甚至是暴增。那么你要不要留下来这边消费？要，对不对？那么我们就可以留住顾客。留住伙伴。 OK， 来我们看一下，有人问我们 DC 是什么。好了， DC 呢是跟这个未来的这个我们说现在市场上面呢，你可以听到一些数字货币、电子货币，包括现在我们很多公司开始用 e-wallet、哦、就是说电子货币没有带现钱出去了，
刚才我问了一些啊伙伴哦，他们说最近这几年呢，他们出门都没有拿这样多现钱了，又怕危险，有没有？当然了，有它的好处在那边。今天要给你知道的，我们利息给你过呢，你可以有两个方法来用它，一个是你收住以后才用，因为以后会暴增，它会非常值钱，你可以收住。但是如果给我的话呢，我会把它拿来用。第一，我马上看到它的价值，OK。第二，我是在用的同时呢，我又在产生新一批的利息。最重要的目的呢，是那个利息呢，源源不绝，每天在产生出来的，这个才重要。OK，我们说利息滚利息，什么意思？来，如果说你想收这的那个，你可以收住；如果你想用的，你注意听我讲一下。在上个月呢，我们公司 launch 一个 DC Emo 这个平台。那么在 DC Emo 里面呢，消费者你会看到什么？产品你越用越便宜，越花越有钱。保健品、护肤品、日常用品、柴米油盐，你都可以在这边里面找得到。在接下来的一年呢，我们将会陆陆续续把产品弄上架。那么最终目的呢，要把产品弄到100种产品以上。OK，但是因为现在是刚刚开始啊，所以你会看到的产品呢，全部是我们 Dynafarm DNG 户外的产品。但是很快的，我们已经看到了哈，我们已经看到了，也已经试用到了，试到了我们接下来会出的一些产品啊，那个我先不讲先。好，但是呢，我们说最重要，今天不是叫你来消费啊，消费是对的，因为你必定要消的。但是呢，我们说赚钱会更重要。所以呢，如果你是创业者的话，今天你上来这边，今天这么多人上来这边呢。最主要，我们看有没有一个机会，可以在消费的同时呢，又可以赚取这个钱，right？那么 DNG 户外是这样子的，它是会员制，只要你有购买我们的配套进来的话，你就是我们的会员。四个 level VVIP、Silver、Gold、Titanium，不管什么 level 都好哈，你都会有 DC 拿回来的，看哪多哪少而已，OK？但是你的 DC 呢，当你拿 DC Emo 里面消费的时候啊，你的 DC 的价值会乘二，然后你价值会乘二的。来，我们这样看下去，OK？那么什么是 DC Emo 啊？这边我要从头讲起了。DC Emo 呢，也是我们的 Mr. Perry 呢想到的一个很好的一个方法。这个叫做 F to P 的一个模式，Factory to Prosumer。OK，DC Emo 里面有很多产品，即将会有很多产品。然后这个产品呢，种种不一样的啊，家庭用品也有啊，外面的产品也有。那么我们是跟谁配合呢？我们跟厂家配合，我们只会跟厂家配合，因为我们这个 concept 出去过后呢。很多商家呢，会有来问我们了，哎，麦哥，我们是做什么做什么的？你们需要这个吗？哎，不需要，我们呢会去联络这个厂家，那么厂家会给我们知道了他们最好卖的产品种类，最好卖的这个 data，他们有大数据给我们，那么我们就拿最好的产品或者最拉胡的，你明白吗？最市场最多人要的产品就放在这边里面，DC Mall 里面呢只会有大健康的、保健的、养生的产品在里面，那么 F to B。厂家叫 factory to prosumer。今天我们不再称自己成为消费者了，我们在 DNG 国外里面，DC Emo 里面，我们大家都是消费商，一边花钱，一边赚钱，一边做生意，一边转介绍，这个才是他最终的目的。OK，来，我们再看，大家可以把这个网址抄下来啊，或者等下可以拿来用，www.dcemo.com。你一进去呢，100% DC reward on every purchase，也就是说，你在这个网站里面你看到的东西呢。都可以获得100%的 DC reward，只要你在里面消费，都可以拿到这个忠诚奖励100%。你花100拿100，你花1000拿1000。OK，好，我们看里面呢有很多不一样的产品，从上面看下去哈，来我们看一下，我从拿一支笔出来哈，等我一下。OK，你看到这个吗？这个是我们的 body wash，就是我们的沐浴露。那么这个是我们的 hair wash，我们的 Bright Max 是眼睛的。迪塞拉啊，营养基因学的，迪维达拉沙茶因基因加果油的，很红的现在市场。Calcium 钙质，每个人都需要的，方法是也有的卖的。维他命 C 哦，我们的维他命 C 非常棒。亚麻豆刺肝的，这些东西呢都可以在我们的 DC Emo 里面能买得到。今天给你们看第二面，因为今天很多上来的人呐，平时并没有进到我们 DC Emo 里面去看，所以现在呢，我就会用一点点时间呢，跟大家看一下我们 DC Emo 里面有什么产品。Fiber 知道吗？Fiber 10个女人。9个便秘啊，这个我不知道对不对啊，但是我身边的很多朋友呢，都是跟我讲啊，有什么产品吃了效果很快，可以去上厕所的，有没有 fiber？有没有啊？这个是我们的 fiber。那么我们有这个 instant cereal drink 啊，健康饮料，烧宝麦豆啊，这个叫什么？牙膏，灵芝的牙膏，我们现在最很多人需要的 hand sanitizer，你去了哪一间店都需要 hand sanitizer 的，Englade 火山泥的这个肥皂，这个海参。啊，加川贝，这个是人参、银杏加冬瓜、阿利，所以我们产品非常好。但是你不懂得怎么样买也，你也不了解里面的产品，
所以今天呢，我就随便选一个产品出来给大家做分享一下。比如说呢，这个产品啊，我觉得大家平时忽略了它，但是呢，这个产品又很好哦。来，所以要注意听我讲 ，OK？ 在场的男人，特别是男人啊、哦，其实女人也可以听的哈。男人，那么男人来说的话呢，我们说到了一个年龄过后，以前是60岁以上，现在呢可能40多岁啊，包括我这样的年龄层哈、啊，我身边的朋友呢也有这样的问题了。什么问题呢？开始夜尿比较多。什么叫夜尿？就是说你晚上睡觉呢，你去上厕所，那么超过两次的就叫夜尿过多。有些人讲刚才可能睡觉前喝水比较多啊，这个正常的。但是如果你没有喝水的时候也很高频尿，就是尿频啊，一直想要去上厕所啊，这个你要注意一下，这个可能是前列腺的问题 ，prostate， 男人的问题啊，前列腺，明白吗？那么前列腺的问题 ，prostate 的话呢，如果你去看医生，医生跟你讲前列腺肿胀的话，他会给你药吃啊。那么可能你认为那个是药，因为从医院出来的，但是很可能那个是 sorbamedol 的，就是这个产品啊 ，sorbamedol capsule。那么你吃了这个产品过后呢，你要预料什么呢？你会看到夜尿比较少，第一点。第二点呢，你会看到你去小便的时候啊，你会看到比较有力啊。怎么讲呢？啊，如果啊在场的女性朋友不好意思哈，我讲一下，因为很多男人的公共厕所呢，我们进去啊，我们有时候要等，很急尿的时候要等，为什么？前面可能有几个安哥上了年纪的在用着那个厕所，那么他们用厕所呢很久一下，他们在等，等什么？等那个尿来 ，OK？ 那么我们又不好意思催。没有办法，只有在外面等 ，OK。但是你可以看到小朋友呢，去小便是很快的，啦啦啦进去，啦啦啦出来 ，OK。所以呢，这个扫把面豆呢，对上了年纪的，你要照顾你的 prostate 的话啊，那么这个可以帮到你解决小便泌尿系统那边啊，里面什么成分呢？当然有很多哈、哦，很多这个我们说铝中素的那个一个 extract，OK、okay?。好，然后我们说女人可以吃吗？啊，那个问题来了，女人可以吃吗？很多人问我们，说扫把面豆女人可不可以吃？它的感觉就像白凤丸，明白？很多人会说白凤丸是女人的东西，男人可以吃吗？其实男人可以吃的，它里面都是中草药的。是说男人吃了过后，你不是很明显看到那个白凤丸的效果，只有在女性身上呢，你会看到滋阴补阳的效果比较明显。但是扫把面豆的话啊，各位吃了除了有那个泌尿的帮助过后，对预防头发掉落有帮助。然后预防头发掉落有帮助，那么谁的头发掉很厉害呢？啊，我们说男的也会了，上了年纪过后前面开始掉了，中间开始地中海，那么女人呢更凶，很多女人去上厕所、哦、那么不敢看地上，因为看地上呢一堆的头发在那边，每天都要扎那个头发，怕那个厕所被阻塞，对不对？那么这个可以来预防头发掉落有帮助、哦、有帮助。再来就是丰胸啊，因为这个丰胸这个效果呢，你可以在 online 里面找哈、哦，女人吃了过后可以丰胸的 ，OK。那么当然了，它效果并不是很明显，但是如果你长期吃的话，会有帮助的 ，OK。这些资料呢，你可以在 internet 里面找到。好，重点来了，这罐东西呢，市场卖多少钱？卖百多块。那么我们卖多少钱呢？我们卖91块，看到吗？91块。好，那么今天介绍这个产品给你。当然了，你可以到 DCE Mall 里面买产品的话，你肯定是 DNG Worldwide 的 member。那么会员的话呢，你就有好处了。在 DCE Mall 里面消费呢，有三个好处的。第一，你可以用到会员价来买，91块的产品呢，你可以卖到72块不了，会员价，这里便宜差不多整20%来 ，OK。然后呢，你再看看，在里面，如果说你用现金跟 DC 来付费的话，那个有好处。来跟你们讲一下，在 DCE Mall 里面消费啊，如果你有钱也好，我们不要收你182.72块的钱，我们收你90%的钱好不好？或者是说至少你用10%的 DC， 那么你又再重新可以获得这个产品的 DC 了。OK， 来我们看一下，如果你以现金跟 DC 来付费的话，条件是你要有 DC 啊，你要用 DC 来付费的话呢 ，DC 的价值呢直接翻倍。比如说这个产品72块呢，你只要给36块不了，36块过后你再加一个18块的 DC， 那么这个18块的 DC 呢？你要从 DC Wallet 转去 Purchase Wallet 哈，那边呢它的价值自动升翻倍变成36块，所以等于你用到36块的现金，18块 DC 是公司送你的，明白？送你的，所以你就可以拿到这个产品。那么这产品如果你来做销售的话，你卖多少钱？你可以卖91块，对不对？或者72块会员价都可以转介绍出去给朋友，希望朋友吃得好。从这边呢，你的本钱是多少钱？各位，你本钱是36块而已。因为你的 DC 那个18块呢是公司送给你的，你之前可能有花下来
甚至是在 marketing plan 里面，你赚钱的时候呢，公司有配送给你这个 DC， 你赚了，真正你付费是36块。换一句话讲呢，你要做生意的朋友，在 DC Emo 里面，你可以用上36块来购买双宝 Bundle， 那么你的 profit margin 是100%，因为你卖72块， 100%， 36块赚36块。然后呢，还有没有完？对，没有完。然后呢，你的 Zero Plus 100% DC 这罐产品72块呢，再倒回去给你。所以在这边 DC Emo 里面消费呢，各位是没有浪费，反而是很好的。OK， 所以每一期呢，我会跟你不断的介绍呢每一个产品它的特点在哪里。所以这个说法 method 今天跟你介绍过呢，我也不再重复了。如果你要了解更多的话呢，你可以去问你的 upline 什么是说法 method， 因为我们产品很多啊，有时候有些人呢会 overlook 我们很好的产品。 OK， 好，今天你了解了我们公司背景，了解了我们的模式过后呢，你要了解一下我们这未来我们要做什么。2018年我们推出了 Zero Plus， 2019年我们建了新工厂，今年2022年我们建好了 DC Emo。啊，那一天有人问我那个 DC Emo 在哪里，我突然间 hang 掉不会答他、哦、DC Emo 不是在哪里的， DC Emo 在网上，在线上，所以今天无论你在哪里都可以到 DC Emo 里面去购物的。 OK， 那么主要呢这三年来的筹备呢，为了明年进入 IPO 的程序，所以呢在前两个月呢我们谈了很多这个 IPO 的东西、哦、主要呢就是为了2022年呢我们把整个 DNG 集团呢弄上了 Nasdaq 纳斯达克上市 list in。 OK，那么2022年 listed 过后呢，我们在2023年把大家手上的 DC 呢弄上国际平台，那个时候你手上有多少 DC， 这边呢就 define 了你到底你的财富有多少，因为到时候你的 DC 呢将会是翻倍倍增甚至是暴增的。 OK， 所以呢大家这个我们说可以看着我们一步一步这样走下去，所以如果之前有跟我们到现在呢，我们整个蓝图已经 complete 了一半，也就是我们只剩下58%，我们就完成了整个大蓝图。重点是2023年你有跟我们在一起吗？今年你要开始了没有你的 DC？ OK， 好，那么这个呢你可以去询问你的上线，或者每一个拜四礼拜天呢上来这边 Zoom 了解更多。接下来最重要的就是这个市场计划哈。我们说一个传销公司产品制度固然重要，模式非常非常的独特，很吸引人，对不对？但是市场计划呢占了很大很大的这个部分。我们的公司呢有十大奖金啊，这个你要注意一下，因为为什么我特别 highlight 十大奖金呢？其他公司啊也是有奖金的，也是有 marketing plan， 但是呢奖金并没有我们这么多种，而且重点是什么呢？我们的奖金呢是 you get what you see， 你看到的你将会拿得到。十大奖金里面呢，我们有分成啊分门别类不同的，比如说最基本的推荐奖金 sponsor bonus， 我们有两种，外面的公司只有一种，直接介绍朋友进来成为会员，你就有这个两种奖金你可以拿啊，这两种奖金不小哦，各位。好，那么开始你要做组织的，开始想要有钱有闲，开始要为未来做 planning。那么第三跟第四叫做 pairing bonus 跟 special pairing bonus， 这个呢是专为了那些想在这边创业，那么想拿 passive income 的啊，这边你要去注意一下对碰奖金，因为单单对碰奖金呢，我们的公司呢你都可以拿到过百万的收入的啊，过百万的收入。那么外面呢只有一种，我们有两种。好了，你说一二三四你拿完了，拿得不够你还想拿，我们有 infinity bonus。 那么在 infinity bonus 我们公司有两个，这个两个是送给你的啊，怎么样拿，送的东西想拿吗？想到送你就很啊比较精神一点。好，我们送你怎么样拿，你问你的 upline 啊，怎么样去拿 infinity bonus。 当你的组织里面很多人在做，每个人都是精英，每个人都想赚钱的时候，然后呢他们也开了 infinity bonus，那时候你开始拿 matching bonus 第六种挖红。那么外面有吗？有啊，但是我们的 matching bonus 有整时代的一个 matching bonus 给你去 override， 就是说在这里做我们这个 DNG 的平台这个生意呢，你可以有很好很好的收入，很好很好的挖红，而且那个奖金呢太多种了。第七种叫做 key in bonus 操作奖金，只要你会电脑会电话 iPad 等等啊，在里面购物啦，帮下线做注册啊，你都有额外的这个奖励呢，这个非常不错的。第八呢，旅游奖励，如果你不是为了钱而来，你为了产品而来也可以。那么你在转介绍的时候 ，OK， 在转介绍的时候，公司呢，就算你在开拓组织的时候，公司这个 system 啊 ，marketing plan 里面啊，自动帮你累计旅游积分，累计到100分，我们就送你一个地方去旅游，另外一个100分再送你去另外一个地方旅游，看你要不要去。你不要去的话，你可以把这些分数累计起来。比较多的分数就可以去比较远的地方，明白吗？然后呢每100分啊，我们就怕你去旅行的时候呢朝着要买 souvenir，
朝着要买衣服鞋子不够钱花，所以呢每100分我们再送出奖金12000。那么这个奖金怎么样拿呢？它叫做什么名字呢？哎，这个你们在小组的时候可以问一下，第八个花红是什么。我特地的把我们的18奖金呢，每一个 bonus 啊前面都放一个号码，就是给那些新朋友呢看到一些他要的，但是他又不懂那个奖金叫什么名字，你就直接跟你的那个上线呢询问一下，刚才麦克讲的第八个旅游奖励怎么拿，我要去旅行，因为旅行不用钱是很兴奋的，你知道吗？好，第九种呢叫 Hall of Fame 啊，我们有 Ruby， 我们有 Pearl Sapphire， 是你的奖金呢常年累月这样子一年下来累计下来呢，到什么 level 你就上去什么 level， 因为你上到不同的 level 呢，公司又在送你去旅行，明白我的意思吗？好，所以我们这边有两种旅游奖，两种的旅游奖自动累计的啊，你不用特别去 fight。然后呢我们有董事花红啊，董事花红，那么董事花红呢是帮你名人堂 Hall of Fame 去旅游的时候我们再送你 pocket money 去花的，那么这 pocket money 的最高可以去到7万美金，也就是马币呢280000。各位，这样好的一个十大奖金呢，你并不需要每个月很重的一个 commitment 或者 maintenance。 今天如果你有做过传销公司的，各位在我们公司里面呢，你要 maintain 的话，跟你讲每个月不到200块你就可以 maintain 你的户口，而且我们公司呢最多一个人可以拿到5个户口，如果你是代电量的话，如果你不知道什么是代电量的话，等下你要问一下了，可以吗？好，我们的奖金里面呢，你很容易看的，你进你的 system 呢，你一旦有了 member code 有 password 你就可以进去看 monthly bonus， 看到吗？这个深蓝色的19000，这个什么来的？19000是美金的，你乘4，我们的 system 里面 conversion rate 乘4，这里接近80000的收入。那么青色这边是什么呢？青色这边49000多啊，这个是 DC wallet。每一天，无论你在这边消费，或者是你在这边做这个生意，我们每一天都会给你一个 percentage DC。那么这个 DC 你到底累计了多少呢？多少利呢？就在这边。2023年过后，你的 DC 有多少？这边就告诉你了啊。所以想办法把这个数目呢提上去，提得越快越好。OK。You get what you see， 在我们公司里面呢、十天里面一个月里面收入超过5位数的很多，超过6位数的也有。OK， 最重要呢，我们说在这个过程里面呢，我们造就了很多的领袖，比如说 Emerald Director 最新的啊，我们有很多，但是我只放几个比较新的来恭贺他们一下。来自怡宝的 Jeffrey 呢，在今年的短短8个月里面呢，达到了 Emerald Director， 他的收入呢 ，for Emerald Director 的话呢是440000以上到100万里面。OK， 所以至少啊，我相信 Jeffrey 的收入在今年8个月里面呢，超过一只手，就是500000以上。短短的8个月，收入超过500000以上啊。那么我们的 Mr. Sapphire 也恭喜他哈、在今年里面呢，成为我们的 Sapphire， 短短的6-7个月里面啊，做到了。我们的 Mr. Cole 来自槟城的，然后呢，也做到了我们的 Sapphire Director， 包括我们的Mr. Vincent Ang， 我们的红兵。那么这些 Sapphire 的 income 呢，是介于220000的收入马币。到这个440000的这个收入了 ，OK， 所以呢，大家要非常非常的恭贺他们了，我们给他们一个掌声，好不好？好，那么在这个真人真事真分享啊，也就是今天的主题里面呢，我们每一期呢都可以邀约一些新朋友、新面孔呢跟大家见面，那么分享一下他们自己的故事，因为大家呢都有大家的一个想法呢，想来冲刺这个 DNG 的。那么接下来这一位呢是来自芙蓉的 Mr. Melvin。那么 Melvin 呢，你可以看到这张照片呢，他拿着我们公司最新的产品，也就是我们 Skincare 里面最珍贵的 Ampoule 来拍这个照片，所以我就拿了他这张照片给大家见面。OK， 好，我们来认识他一下哈，来自芙蓉的创业先锋。那么他本身呢很特别，也就是我这边上来我的 Zoom 这边的分享者里面呢，第一次有这样的一个身份，他拥有16年的专业服装设计师。哇，这个听到大家很兴奋，对不对？所以想要结婚的，想要设计你的婚纱，全球只有一件的啊，你可以去找他啊，高裤子、衣服、什么服装，他都可以帮我们设计啊，对不对？当然这个是收费的啊。好，然后呢，他本身呢加入 DNG 其实一段时间，他的之前进来的时候呢，都是以消费者的那个角度跟立场去看 DNG 产品很好啊 ，mango 性也不错，有没有？那很多人讲产品很好，他是哪来试？那慢慢的看到身边的朋友呢吃了过，也有这样的一个效果，这样见证。今年因为 MCO 的关系呢，虽然这个我们说服装设计师呢比较冷门的行业，但是呢这个 MCO 的这个 impact 啊，是每一个行业都受创的，包括他，可能他等下呢会跟我们分享一下怎么样去受创。那么他在芙蓉呢看到芙蓉经济又是如何， OK，
在这边今年他真正的去看我们的 DNG 的模式，给他看到了什么呢？相信随着消费模式的转换呢，生意模式也必须创新的独特。好，你要去看清楚未来是怎样。他当他去了解我们整个 Zero Plus， 了解我们的 DC 过后，然后他开始想什么？我要冲，我要做这个 DNG Worldwide 的这个生意。那么怎样做呢？哎，他非常的有想法哦，在 Facebook 上面，在 Instagram 一些 Social Media 的地方呢，他会去传。那么为什么他会选择用 Social Media 去传呢？他又很会做 Video 哦，有没有？做一些很可爱的 Post， 看到很多的 Like， 有没有？这个就是我们说年轻一代线下的，现在是社会啊，很多人都以这个方式呢来做他的生意。那么今天呢，我们就以各位的掌声呢来欢迎我们的Melvin， 让 Melvin 呢来给我们分享一下他自己的一些 background， 那么告诉我们呢我们 DNG Worldwide 的特点，好不好？来 ，Melvin， 我把时间发给你 ，Melvin。谢谢你 ，Michael， 大家听到吗？好，听到你的声音 ，Melvin。好，大家晚上平安。在这个时刻呢，感谢大家，因为抽空你们的时间来听我的分享。一个短短的分享，我也希望大家都可以明白，因为现在是任何情况下都是健康为主。所以我的名字叫 Melvin， 我是从事服装设计的事业已经16年了，有一间属于自己的服装店。然后很荣幸的在2004年的时候就开始了这个的生意。在当初那个生意大概都很好的，因为每一个人都会觉得服装每一个人都很喜欢，要享受那过程，尤其是他们就是结婚的然后那一些就有聚会的，他们都想拥有一件属于自己的衣服。所以我的梦想其实就是当一位设计师。所以有些人跟我说你的梦想可以当饭吃吗？其实我觉得是可以的，如果你有信心的话。所以我包括我自己的家人跟母亲，其实他一点都不赞成的我就是做这个服装设计的事行业，因为他觉得找不到饭吃。因为他觉得你卖到多少，你可以一天你有多少个顾客，你可以有多少个订单这样子。所以那个时候其实真的是很辛苦。给我辛苦的是因为要想到我踏入一个很大人的这个时刻。所以这个时刻呢就让我可以学习到更多的东西，因为我可以也接触到更多顾客。所以在这一方面呢，其实对自己也是有一个突破。所以我是一个喜欢突破去冲的人我是很喜欢奖励的。所以每一次看到哪一个公司我可以去从事的那个生意的，我就觉得很好啊，给自己一个突破，也可以学习新的东西。有些人说服装设计师不是应该很有钱嘛，所以他不需要做任何的东西。其实不是的，设计师都是人，因为我们每一个都是要赚钱来活，赚钱来养家自己的生活费其实都需要是钱的。所以在这一个pandemic 时期，在这一个 COVID 的时期，其实让我看到的其实最重要的都不是什么东西，最重要的就是我们的健康。因为我知道的说，如果一个人没有健康的话，他口袋有多少钱都没用。我有一个朋友，他是真的是患病了，所以他的病其实也蛮严重的。当初有介绍他产品，有跟他说关于健康的东西，但是他不听，因为他觉得产品其实是不需要的啦。有病就看医生其实有些东西是我感觉到就是连医生都医不到的。所以在五年前，就是很感谢我教会的一个姐妹，因为我母亲其实她那个时候开始有很多的事情，然后我们也觉得要医治，要她医治的话其实都很难，是因为医治的话她又觉得我很
辛苦，然后医生医药费又很贵，所以那个时候我们觉得他的病不是太大，所以我教会的这个姐妹就介绍了DNG Worldwide 的产品，就是山竹果汁跟 Bellamore。所以那个时候我又很荣幸的可以认识到我的上线 Agrace， 所以就感谢 Agrace， 因为他真的是那个时候很协助我啦，就有很多东西我也不懂啊，因为产品来说，我DNG 的产品是我第一个接触的，就是健康产品，因为那个时候的我也觉得我不相信产品的，我就觉得产品是什么，就是有病就看医生就好了，但是在那个时候我就会发觉到，诶，其实有些东西是医生医不到的嘞，就是不是很帮到，所以我就我妈妈就跟我一起，我们就尝试了 DNG 的产品，就是山竹果汁。所以他那个时候他喝了过后呢，他都feel 到很好，所以他背部的痛其实都有一点的改善，因为他毕竟是因为产品嘛，他不是药，所以要一段的时间来医治。然后他是有这个便秘啊，然后有这个睡眠的问题，他睡眠的状况是其实是很糟糕的，是因为他是有那个失眠症，他失眠症已经很多年了，所以每一次都要吃安眠药才可以睡觉。所以那个时候就是我看住他喝了山竹水过后，他会自己打瞌睡，他会自己觉得很累，他会跟我说我要睡觉。所以那时候我觉得很神奇，一个这样神奇的产品怎么一回事。所以那个时候我就是一个消费者，所以我爸爸也是有喝我大嫂啊全部都有，所以全部都会觉得这个这样神奇的果汁它又不贵，在产品来讲它真的是一点都不贵，所以在那个时候我们才慢慢的去更加了解DNG 的产品。所以在那一段时期，其实刚刚服装店开始的时候其实也是很难嘛，所以钱也不是很多，因为我们是从一个中等家庭的家庭出来的，所以钱不是很多，所以很多时候我都会想到我要怎样去努力赚钱来活，而可以帮助家人的。所以在短短这段时间我又要感到开心，是因为很多朋友啊的支持，所以开了这个服装店过后，就是更多了解人生，就是有很多长辈他们都会教训我怎样去做。我以前的脾气很暴躁的，就是每一次都很喜欢骂顾客的，因为人家说嘛，designer 一定是有那个的 feel， 就是常常会骂人啊，会讲人啊之类的。所以在那一段时期，我也是会这样子来学习啦。然后也感谢Grace 也是他教了我很多东西这样子。所以在那一段时期，其实我只是一个消费者，我没有去做任何 DNG 的生意。我只是有时候就朋友就问，你喝什么产品啊？就看到你好像有一点不一样嘞，这样子，我只是会这样子来分享。所以在那个时候，我也不会 social media 的东西，我又不敢去拍照，就是拿出产品拍照啊，去怎样去 expose 自己给人家看这样子。所以就慢慢的学习了，所以就这样子就卖产品，有卖一下给他们尝试一下。因为我的身边其实都有很多朋友啊，包括顾客长期来到我的店，他们当做我好像好朋友一样的，所以我们可以坐在聊天啊，可以出去喝茶都可以聊到的。所以那个时候我就趁这个机会去了解他们更多，然后才知道原来我身边其实有很多人都很需要我们的帮助的。所以在那时候我就开始慢慢的卖咯，有卖一点点这样子，然后每一个的 feedback 都很好，
我一个顾客，他就是因为有那个胃酸胃病的问题，他就来到我的店，就本来要跟我聊跟我谈这个衣服设计的东西，然后过后我看到他好像不对症，因为他真的是很痛，那个时候我就快快跟他说，哎，你快点喝2包的山竹水啦，然后他就快快喝，他喝了过后呢，他给我的感觉就是。哎，他很舒服嘞。他跟我一直聊天的时候，他没有那个痛的那个的 feel，所以我就问他，哎，你不痛了？然后他跟我讲，哎，是哦，我是有胃痛的嘛。哎，我好像不痛了嘞。然后我就讲，是哦，真是不痛了。然后那个时候他就很相信山竹水，很相信 DNG 的产品，所以这个也是很棒的东西。然后在一大段的时期。我加入了过后，我什么东西都没做，因为我要顾自己的服装店。直到公司在上一年，我才听到有这个 DC，这个 DC 的东西。然后什么叫180 loyalty bonus？然后我听了过后，我就觉得，诶，有这样子的可能吗？180 rebate，我在外面买东西，就算顾客来我店买东西，我都没有这样子的回扣回给他们呢。就回扣不到，但是 DNG 可以做到，所以在上一年的12月，我开始看到他的未来，他的 future 真的是很好，都要感谢 Mr. Perry 为我们的老板，因为他真的是一个很棒的人，因为他真的是可以想到很多的模式，很多的让我们很惊讶的东西。所以在2019年，我就卖了我第一套的3980的配套，所以那个时候其实是觉得，哎，真的是有人买了嘞，3980嘞。那因为2019年那个时候经济也不是太好也然后也是年尾呀，然后那个时候我就觉得，哎，真的是不错。然后我就慢慢的去了解这一个的顾客，就说，哎，你买这个配套，你知道它是怎样的吗？这个产品，你有喝过吗？怎样？他讲没有啊，我只是想尝试，因为我听到有100% rebate loyalty bonus 嘞。他讲我外面买产品哦都没有这样子的东西。他讲我买产品钱花真的是花掉，然后钱又拿不回，所以那个时候我就更加的有信心，有把握，就是跟我自己说，哎，我要把健康带给大家，因为我已经把美丽。带给大家了，因为服装化妆其实这一些都是带给美丽给人家，所以我就觉得，哎，你只是单单可以漂亮在外，但是你里面你体内不漂亮怎么办呢？就算我做到一个很美的一个的这个婚纱给你，但是你在婚礼的当天，你怎样化那个妆都不是很好。是因为皮肤不好啊，可能体内有一些的问题，有一些状况啊，这样子，所以我就那个时候我就觉得，哎，真的，我们健康真是很重要。然后再来，我就看到，哎，DCE 么，然后哎，PPP，今年的 PPP，哇，真的是太棒了。当我知道这个 PPP 出现的时候，我真是一点都没想，我就快快的就买了一个属于我自己的配套，因为我觉得我自己放钱在银行。它不会有这样子的利息，不会这样子的东西，所以在这个时期，因为又是 pandemic 的时期，我在单单的这6个月，其实从3月开始，我就开始没有的开店，因为好像麦克说，服装真的是一个很冷面的一个的生意，因为在这一个 pandemic 时期，还有谁会来买衣服穿去哪里？所以是没有的，所以我在家做什么呢？自己做自己的东西。自己设计了过后又做不到什么东西，因为在家嘛，所以在那个时候其实都会感觉到真的是有点辛苦，租金又要给，电费虽然说不用给，但是还是要付先付然后后还，然后很多东西都要用到钱，你在家里吃也是要钱，所以在那个时候我就开始了。怎样去做这一些的video 啊，这一些的照片，就是给自己有一个突破，再多一个的突破，就是可以把这个产品可以真的是介绍给大家。
因为产品有时候你跟人说，就是用说话的方式，你面对面跟他说，他未必要听你的，他跟你讲，哎，我有很多产品呢，我在家里买很多，你的产品有多便宜？我外面买的那个才多少钱？多少钱？我刚刚才买了一个很贵的，我不用听的啦，哎呀，全部的见证都是一样的啦，就你们大家应该都会面对到这样子的问题，但是。在那个时候，我就觉得，哎，他们不听，他们可以看，因为有些人很八卦的，因为他喜欢刷手机，他滑手机的时候，他看什么？就看八卦的东西。像在这个3月，没有做工，没有读书，什么都不能做，在家里做24小时都在家里的时候，做什么呢？有些就会滑手机啊。所以我就想到，哎，他们滑手机的时候，他们会看到我们的产品的嘞。然后在那个时候。我可能又可以打电话给他们呐、啊，我又可以跟他们了解一下他们状况啊，然后顺便我就可以问问他们有没有看到我的照片呐、啊，有没有看到这个的产品啊，哎很棒嘞之类的。所以一旦我知道山竹水 Zendon 其实是可以帮助到这个virus 的东西，所以其实我更加的紧要，更加的开心，因为每一个人因为在这个时期都是很需要的。很需要这一个这样子类型的产品，而且好像我说的，一盒山竹水30包才180块，然后你又可以有100%的 rebate，为什么不要选择 DNG 的产品呢？尤其是 DCEMO，DCEMO 你可以在那边花的钱，然后我又可以赚的钱，同时间，因为在里面好像 F2P。它过后会有很多的产品都是从 factory 出来的，所以从厂商出来的产品，哎，超便宜，但是我们也是要用到的，比如说牙膏啊、冲凉水啊、洗头水啊，都是要用到的东西。所以在这里我花钱，哎，我又同时间可以赚钱，为什么不好呢？因为一个家庭，如果一个家庭可以每一个月省500块在这里，在这一方面，就是我们的 household，我们 personal care 的话，其实是真的是很棒。我真的是有一点很兴奋的感觉，就是很想快快带这一个的 DNG 的产品，DNG 的东西就带给所有的人。所以在这个时候，也感谢我的老师他们，就是 Mr. Call 跟 Miss Tan 他们有推荐我做这一个的 Zoom。其实我很少在平面就是做 live 的东西，我只是做照片呐、啊，做 video 比较多。但是我会想到，哎，这个 Zoom 有很多新朋友，然后有很多人都很像有自己的问题，也不敢说，然后他们也不敢问，所以在这里，我看到我自己的这一个的时期，这一个的 pandemic 的时期的问题，然后我就觉得这个问题不只是我有，就是其实全部人都一样面对的问题，所以不管你是。进来你是做你是做这一个生意，或者是你是做一个消费者，其实都很好，因为你们有给机会自己去认识 DNG Worldwide 的这一间公司，因为在短短的这40年，说长不长，短不短，但是它出来的产品其实真的是给我很有的信心，就好像我的顾客回来跟我说，哎，我喝了你山竹水吼。其实真的是好像有一种很安心的感觉，可能他知道，因为山竹果汁是来自我们Dinapalm 就是出药西药中药的一个的药厂，所以一个出西药中药的药厂，又有 CGMP 的这一个的 license 的一个公司，有什么大碍？它的产品是没有大碍的，然后真的是可以尝试，因为产品真的是很棒，所以。在今年，看到 PPP 的时候，其实太兴奋了，我放下很多东西，然后我真的是去追这个 PPP，10套送1套，10套送1套这样。但是，很感谢顾客的支持，朋友的支持，他们也知道他们的未来应该要怎样去处理，所以在这个时候，我也很感谢。DNG，因为也是让我有这个机会，可以让我身边的人，他的未来前景会很好。所以，在这个
分享这里呢，我其实很感动的，就是有很多人都会觉得你身为一个服装设计师，其实应该吗？你应该做这样子的东西吗？你应该卖这样多产品吗？其实你不需要来，你要顾着自己的身份。所以我跟他说，其实每一个人做什么行业都好，我们的身份都是我们自己。所以给自己一个机会去尝试一样的东西，让我们的未来，我们的前景会更好的。所以我的分享其实就短短的就是到这里，所以谢谢大家给我的这个的机会，也感谢大家让我可以有这个机会来分享给大家。好，谢谢你们。好，谢谢我们要 Win。 哎，袁威你好，非常棒的分享 Win。 所以我当然很这样讲呢，很静静的在听你的分享，才知道你的故事啊。因为毕竟我们都不是说认识很久 ，OK？ 所以真的，我们说你的行业呢是非常非常冷门的。其实，在芙蓉那边啊，我也很久没有去了。那边的行情会好吗？其实不是太好，哪里都是一样。对，所以很多人其实现在是在找个出路或者看这一个机会的。对你来说哦，刚才你讲到前两个月哦。我刚才你有透露过，你有做到那个，你去追那个10+1、10+1。从这边呢，保守估计哈，那么短短的这一两个月里面，你的收入应该也是蛮不错的。不错。OK， 所以啊，这边也恭喜你啊，也恭喜你。我们说you get what you see， 你看到的你拿到，对不对？你可以跟大家讲一下，我们的你的钱真的是在这个十大奖金的制度里面就这样子出来了。对对，是的。嗯，那刚才我有听你提起哦，但你再去，因为你对我们也是很新嘛，刚刚今年才开始去冲刺。那么当你在介绍我在 recruiting 朋友的时候呢，你很多都提到我们的 Zero Plus， 就是用这样的一个模式去 recruit 他们进来，你也没有去选他们是什么背景，对不对？没有，就是任何人都可以用我们的产品，任何人都可以是你的 prospect， 任何人都可以开始这个生意。对对。然后我也知道说呢，我也是听他们讲啊，就是说你虽然说 MCO 嘛，但是这最近这期间呢，我们有做 seminar 啊，有做一些 dinner 餐会说明会呢，你都会把你的人叫过去借力啦。有都有都会做啊。当然你本身也是有上来这边 zoom 听吗？有都有。所以这个是一个借力啦。我们说这个行业真的是你不会做，你说你是新的，刚刚开始都不用紧，只要你看中你想要追的东西，你看到它的特点 ，go for it， 追 for it。好 ，so OK， 我们再谢谢我们的Melvin， 我们给 Melvin 一个掌声一下，谢谢 Melvin。好，谢谢你的时间。OK， 所以回来这边呢，所以刚才我们听到Melvin 他的分享呢，是非常的，从他为什么进入这个行业，我们可以看到啊，进入他的行业非常非常的我一听到他是做这个服装设计的，哇！我终于有一个服装设计的朋友，对不对？这个是非常非常 proud 的，真的是很 proud。 你有多少个服装设计的朋友呢？对不对？今天我们大家呢都认识了，我们苗斌在 BNG 部外里面有这一号人物 ，OK。然后他也不会所谓的 video， 也不会 editing， 也不会什么 social media 的。但是在这 MCO 里面，我觉得以他刚才的分享啊，他真的是学了很多东西。当然，除了 Facebook 啊一些 social media 呢，也学到了怎样去 promote 我们 BNG， 还有他自己在 BNG 里面的设定的一些目标。OK， 当然他什么都不会，也不是说读了 DNG 的大学出来的，不是。但是他因为今天想做，看到这个点，那么跟他的上线，跟他的组织呢一起去配合，一起去我们说打这个市场，而且看得很准，也跑得很快。OK， 那么我相信呢，这几个月啊，他的收入非常非常不错了。看到笑得很开心。好，淼斌，好，谢谢你，淼斌。OK， 那么今天呢，其实刚才淼斌有讲到他的上线啊，他上线了 Grace。那么今天 Grace 呢？本来呢是会上来跟我们一起做分享的，但是临时呢他有一些状况，所以不能够出来跟大家见面。那么其实啊 Grace 他本身呢，你会问说会认识到 Melvin 的是不是同行，也是不是做服装设计呢？其实啊 Grace 他不是服装设计，他跟我们很久了，是一位老板娘，是做美容院的。OK， 那么今天啊 Grace 他不能上来，我就没有办法。但是呢啊 Grace 的故事，啊 Grace 的一些点点滴滴，我们可以由他的上线再上一层呢。我们的 Sapphire Director， 我们的 Miss Tan， 刚才你看到他的照片的，所以呢，他给我们用短短的时间来分享一下啊 ，Grace 跟淼斌在芙蓉的一些故事啊。那么你想八卦、想听故事的话呢，给我们一个掌声好不好？那么接下来时间呢，我们就 pass 给 Miss Tan 跟我们做分享一下。来 ，Miss Tan， 掌声，掌声。
Hello， 线上的伙伴，大家晚上好。今天呢，我一个客串的身份哈，来跟大家见面。其实呢，讲到Melvin 的上线呢，是一位美容师。其实我们看到，在美容的这个市场呢，他们美容师身边有着很多顾客，很多朋友。美容师呢，如果加入在这个我们说 MLM 的这个事业里面呢，很多我们看到很多其他公司美容师都做得很出色。为什么？因为美容师他们身边他们就是有现成的这个顾客。然后美容师呢，很多很多我们很多伙伴说美容师不喜欢 MLM， 其实不是的。美容师呢，他可以把这个 MLM 当成生意来做，因为当成生意来做，这个是现成的，你现有的顾客就在那边。如果你不卖他产品的话，你不接受他好的产品，他去外面乱乱买，这样子的话，就我们看到，如果他没有在 DNG 消费的话，他真的是买到外面的产品会比较贵。因为我们提倡什么？我们提倡 DNG 是厂家，我们直接跟厂家买产品。所以 DNG 是一个厂家，美容师呢就是以生意的方式。那在听的各位，可能你们有一些身边都有一些美容师，或者甚至是美容师，身份是美容师的，你们对你们是给专给顾客漂亮的，我们公司也有，就是现在新出的这个美容护肤品啊，真的是能够达到你想要的那种效果。那还有就是排毒膏 ，OK， 我们的这个老板娘，我们的 Grace， 她是看到这个排毒膏进来的。当然呢，在这排毒膏，它可以帮助到很多顾客找回健康。因为讲到美容师呢，我们会帮人做得漂漂亮亮，就好像Melvin讲的，他是一个服装设计师，他可以帮身边的这些顾客设计到很漂亮的衣服，然后他可以介绍美容护肤品给他。多一个保健，为什么不要呢？你们知道吗？会来做 facial， 会来照顾形象的人，他们都其实都很注重整个保健的。所以呢，再来美容师除了保健顾客呢，他们身边也是有像 Melvin 这一些朋友啊，你看他都可以找到一个团队。其实我在这里分享呢， Agri 是不错的，他是一个非常不错的团队。我离他这么远，不是常常有借力，可是他还是能够在他的那个地方组织他自己的团队。他就从这一方面呢，再来为什么我们要为什么要在 DNG 消费呢？为什么美容师为什么要卖 DNG 的东西呢？这个就是我们的重点来了。卖别家产品，你只能够拿到什么？拿到那个我们讲的 commission。 你买这个产品，你卖出去，可能你拿到的 commission 是很高，40%到50%。 在 DNG 呢，你有没有想过这个东西？你所买的产品你卖出去有 commission， 你买的钱还收在我们的 DC pool 里面，这个是很恐怖的。我旗下的下线美容师的下线，我告诉你，他们像滚雪球这样来滚，他们的 DC 没有一万就是有几万的，讲一万是很少的，讲几万就是，总而言之，如果有听到我们讲金鸡论的，就是他们手上都有金鸡的。OK， 所以你们看到这一点吗？美容师
如果在 DNG 发挥的时候，他们的那个爆炸力是很大的，他们手上的 DC 是很多的，因为他帮顾客买产品，帮顾客省了这个费用，因为买到厂家的，这笔费用还打进他的 DC 波，所以是非常非常够力的。当然我之前也是从一个美容师到变成美容师的老师，到最后进入 DNG 的心愿是什么？是帮更多人找到健康。可是在 DNG 在帮人找到健康的同时，我还拥有很多的 DC， 所以这个是 在美容界是一个很特别的东西来的。 DNG 跟美容是一个很特别的东西、哦、讲到这里，很多人只知道、我是美容师的老师，很多人还不认识我，因为很多新朋友嘛。其实我在这里自我介绍一下，我姓陈，名一慈，我也是从很小很小的美容师、走到今天成为一个这个教学官、教美容的。可是我是为了这个、美容保健 OK 再帮顾客找回健康的、所以我们看到美容师这个行业呢，现在也是你讲美，当然是还有顾客在给你做这些美的东西，可是你再加一个保健下去，你的这个身份就不一样了。我们是把这个行业当做生意来做，当做用心来协助我们的顾客找回漂亮，找回健康。 OK， 那今天呢我也不多说，只是告诉大家，你们要知道 DC， 如果手上很少的话，尽量找多一点 DC、啊、这个是我能告诉你们的， DC 是无价的。如果有经济的人，那就恭喜你们。想听我的故事，我们10月4号再见。 OK， 谢谢大家。好，谢谢 Ms. Tan， 谢谢 Ms. Tan 的时间。OK， 那么 Ms. Tan 刚才也上来跟我们分享，代表了我们的 Grace 呢 ，as 啊，我们秒晕的上线哈，他没有得上来，今天啊，就是不方便上来。OK， 所以没有办法，所以就由 Ms. Tan 呢来帮我们做一个解释。主要呢 ，Ms. Tan 要带出来就是，无论你在哪一个行业，刚才秒晕有讲，那么秒晕也是有提到哦，无论你在什么行业呢，你什么背景呢，在 MLM 这一行，或者说在我们的 DNG 这一行里面呢，我们不理你的资历、学历或者是什么没有关系的，其实是没有关系的，也没有分年龄的，明白吗？有些说有些行业想说哦，你的年龄比较好，你经验比较好，其实没有的，其实是真正你敢付出，你要做的话呢，这个行业是非常简单，因为这个行业呢会有很多人在帮助你，而且有谁会想到呢？美容业的老板娘会去 sponsor 到秒晕这个服装业，那么服装业的秒晕因为从不是服装业里面呢找出他自己的团队出来。OK， 所以呢，今天无论你在哪里都好呢，我们 DNG 都在这边会 support 我们所有的人，那么所有的我们说 online 也好，组织的好呢，都可以尽量的去配合，尽量的去支持你们在 DNG 里面了解更多、明白更多，那么大家去学习的，尤其是在 Zoom 这个平台上面哈、哦。刚才Melvin 跟 Ms. Tan 都有提到哈，尤其在这个 pandemic 的时候，我们真的是要多多去学习不一样的技巧。OK， 所以大家去学习的。那么我刚刚呢也下午呢也是有跟一些人开会、哦、那么他们是做 hotel line 的 hotel line， 在 hotel line 的时候，我不知道你们知不知道它的 impact 有多大。他刚才给我一个数据呢吓死我了，就是全马来西亚呢到今年七月为止、哦、因为最新的两个月还没有 update， 到七月为止呢被裁掉的这个员工呢被裁掉的，无论你是很低的或者是 VP 啊 Vice President 或者是 GM 那一种，被裁掉72千人。那么这些人如果说要再找回 hotel line 的话呢，可能没有这么简单，因为不懂这个日子要过多久。但是这个72千人呢，他们是在找着工作的，这个是我可以肯定的。无论他现在是在槟城、在 KL、在芙蓉都好，马六甲都、Johor都好呢，那么
他们在找着事业的。但是当你在分享 DNG 的时候，你要以怎么样的角度作为一个切换题跟他谈这个平台？你可以当他是顾客，你可以当他是顾客，那么他可以继续是你的顾客。OK， 但是如果今天你可以当他是一个伙伴的话，像今天我当Melvin是一个伙伴的话，各位他会冲得很快啊，他会看到这个商机，你要给他看到看明白他。当一个人看明白他了过后呢，我们这里很多个案啊，其实接下来会上来啊分享的几位呢也是一样哦，因为我们的十月的行程已经出来了，都是一样，大家都是可能进来了 DNG 呢一段时间来的啊，都是试用产品，但是在这个 DNG Zoom 啊，我们说在这 MCO 里面呢、啊，在 Zoom 里面了解了更多有关系到我们的模式 DC More Zero Plus DC 过后呢，才发现到哦，原来 DNG 不只是叫我来买产品的嘛，唔系只要上注水嘛，明白吗？这么你每次跟我讲都叫我买上注水呢，为什么你每次跟我讲都跟我讲产品呢？其实我需要的是钱呐、啊。明白吗？我需要是钱啊，有钱过我就可以买产品啊。这么你没有 provide 一个 solution 给我，让我去赚更多的钱呢？所以当我们去跟人家分享的时候，大家都可以以产品来做出发点，没有错的。那么我们的产品会说话，是每一种产品都会说话。所以今天呢，Melvin还有在吗？Melvin有有啊。OK， 我想问你几个东西，我相信很多人都想听的。我们的 skin care 呢，那几种 skin care 哦。我相信你那边也是有用到，对不对？你应该也有很多用到，或者你听一下阿 Grace 那边的顾客用到。既然阿 Grace 没有上来分享的话，你可以分享一下你那边用了，你看到什么效果吗？效果啊，其实有很多。我自己咯，我自己本身其实就是一个效果 啊。我自己就是一个效果啊。其实你今年有25岁吗？我今年啊，我今年有35岁。OK OK， 你谈一谈这个 skincare 怎么样？对，skincare 其实我直接有参与过几家公司，所以在一出现 DBD 的时候呢，我就觉得哎很惊讶嘞，就是他出了一个金蛋跟一个针筒，当时觉得这个针筒是怎样呢？然后就觉得哎很特别嘞，好像 Botox 这样子嘞，我这样我就没有钱去买 Botox 啊。这样我就有钱去买 DNG 啊，因为我是零消费的嘛。这样我就去拿了一套他的这个的产品来用，来自己尝试。然后他的产品给我尝试了过后，我就觉得真的是给我一个很安心跟很舒服的一个的情况。就是我的皮肤，其实我皮肤已经有很改善的一个的空间。我过后。我会post 我这个 before and after 在用了这42天的这个的照片 before and after 出来给你们看，就是我很明显就是我额头跟我的脸型其实是尖的，我之前的脸型是比较胖的、啊、对，就好像盖泡鱼一样会肿的、啊、所以我就用了它过后呢，就给我看到第一次我用是用半边脸，所以这个 Agrace 跟 Miss Dunning 都有看到，都有注意到，就是我一边脸是比较斜、比较尖的，比较小的，然后一边是比较肿的。所以这个就是我会觉得，哎，这一个产品其实是很特别，然后它价格其实对我来说，比起一般的名牌跟美容院，其实它的价格。真的是很便宜，尤其是它的产品其实很 high technology 的产品。嗯嗯嗯嗯，对对对，谢谢苗韵，谢谢苗韵。所以呢，我们期待呢，在我们公司也有一个 campaign， 那个见证大目的，你也知道了哈、哦。所以到时候希望呢，我们公司可以收到你的见证。现在其实我们要拿见证的非常难，因为大家都还不要拿出来，还要更美，脸还要更小，还要更尖，你知道吗？对，所以呢，所以对，所以就希望你的脸的效果呢会越来越好。而且最重要的，我们这个 skincare 呢，基本上价钱是非常非常棒的一个价格之外，其实它是几乎放30%的，它又是全部东西拿回来的，哦，所以放心用，敢敢的就用啊，这样子效果就比较明显了。OK， 好，谢谢我们的Melvin，那么再回来我这边哈、哦，所以 OK， 所以刚才呢，我们也看到了Melvin呢，最重点是一个哦，他是第一位上来 DNG 的 Zoom 里面呢，以男人的身份呢来分享 skincare 的效果的啊，这个是重点。因为什么你知道吗？我收到很多电话、哦、我不知道怎么答他。他答问我 ，Michael 啊，你们公司这个新的产品哦，男人可以用吗？你知道吗？那个反应就是，哎，
怎么不能用呢？我问回他，那那个 skincare 不是女人产品吗？我问他，你没有洗脸吗？有啊，我用肥皂洗脸。OK， 所以其实男的、女的，无论什么年纪呢，我们都可以用，但是我们要去明白、去了解它，怎么样去发挥它最好的这个效果。所以呢，如果你要知道的更多的话呢，我们实业呢有很多特别的策划，都是有关系到这个 skincare 的哈、哦，这个就要留守我们的这个 Zoom 了。OK， 所以在这边呢，今天再一次的谢谢淼妹跟谢谢 Miss Tan。好，那么如果说新朋友呢想要了解我们的这个公司的话呢，你可以跟你的 upline 去了解一下哈，我们有不同的配套呢，可以加入我们公司。其实呢，以区区的一个270块呢，都可以加入我们公司成为我们的会员了的。但是270块的话，我们是有几套东西呢，产品是 fix 给你的啊，产品是 fix 给你。但是如果你要真正发挥到我们公司的配套的一个非常非常优美的一个地方的话呢，就是 flexi。你可以任选你自己喜欢的产品 ，OK？ 那么在Silver 我们有1020的配套，有3980的配套，还有11940块的配套。所以这个配套呢，你可以买的多更多价值的产品之外，产品你可以任选，重点是全免邮，而且100%利息奖励。这个也就是为什么今天我们的分享者淼妹讲，如果你要创业的话，你要这个产品的话呢，你是免费消费的啊，免费消费的 ，OK。那么今天你所创业的这费用呢，也会回来到你的身上去的 ，OK。那么我们有非常棒的产品系列给你去任选，包括呢刚才他们所提的，今天 skincare 美容产品的话，我们最新的产品也是刚刚上个月我们才出市场而已啊。所以呢，我们的 cleanser 我们有这个 Libella 的系列四支，我们也有最棒的后面两支 Deblanca 系列，里面加了黑鱼子酱。也就是淼妹所讲的，我们今天的美容系列呢，是很 high tech、很 high end 的一个产品来的啊！你们要明白这样的成分、这样的一个效果的话呢，大家可以在42天过后亲身告诉我们你们的体验是怎样的，你的见证是怎样的。OK， 那么我们有不同的活动呢，在我们的 Facebook 啦，你可以去 hashtag 我们的 Be Beauty Like and Share， 那么 share 更多的 video、clip、照片等等，有奖品呢等着你的，大家可以去了解一下。那如果说用了效果很好的话，各位把你的照片交出来，把你的一些见证交出来，那么我们也是有一样的这个奖项的等着你来拿的。 OK， 所以 Zero Plus DC 这是一个全新的概念，2018年到现在，那么已经很多人见证了这个 DC 的 power 在那边。那么在未来呢， DC 肯定是价值倍增翻倍的、哦、那么这个就是我们公司 BNGY 最特别的一个地方。 OK， 那么想了解我们更多的话呢，你可以去我们的官方网站 BNGY，我们的 YouTube 甚至我们的 Facebook 呢，去找更多的东西的啊。那么各位呢，在这里呢，再一次的谢谢各位今天的时间呢。那么我们新时间也来的差不多，那么也非常谢谢我们的 Melvin Miss Tan 跟我们做这样的分享。那么这个礼拜天呢大家如果有空的话哈、，sorry 有空没有空都要上来，如果没有空都要上来，那么呢邀约更多朋友呢一起上来这边听。而且我发现到最近我们的人数呢也越来越多。因为他们跟我讲最近又好像不大敢出门了，你可以看到交通上面的那个流车那个流量啊，那个车的流量也比较少了，尤其是我们东马的朋友啊，我们沙巴那边啊，那边又有我们有选举要举办，而且那个疫情呢真的是现在 case 越来越多。 OK， 所以大家如果在注意健康的同时呢，如果你又要漂亮的话，那么我们的 skincare 呢你可以去了解多一点我们最新的产品。 OK， 然后如果说你想做这个事业的话，我可以给大家知道哈、哦，在 BNG 的 Zoom 里面，就是这个拜四个礼拜天的 Zoom 呢，大家可以听到不一样的东西。好，那么叫新朋友上来呢，我们又有的抽奖了，对不对？那么怎么样抽奖呢？我们有超过我们平时都有5份奖项的啦，平时有5份奖项。那么人越多呢，我会送出越多的产品给你们，好不好？希望各位呢可以用这个新产品呢体验一下我们的产品是怎样的，因为很多人进来呢只了解到几个 main 的主打的产品。你可以听到米三有分享 Bellamore Cream。排毒膏，其实我们有一个名字叫 Bellamore 的、哦、那么我们的 Bellamore Cream， 我们的 Skin Care Mango Skin， 你常常听到这几个名字，但是其实呢，像刚才我提到，我们有 Soft My Dog， 对不对？那个前列顺或者前列通这样的一个名字，那么大家可以去了解一下，在 DC Mall 里面呢，其实我们还有 Gin Plus， 我们还有 Yamato， 还有 Lisella， 还有其他很棒很棒的产品，我会一次一次的跟大家呢去慢慢分享我们不一样的产品，那么同时呢，也迎接我们 DC Mall 呢。接下来会推出的产品，大家拭目以待，很快的我们会有新产品跟大家面试。 OK， 那么有一些产品呢是可以吃的，记得吗？可以吃的，那么很快要来了，所以大家呢就等我们的好消息。那么在这里呢也再次谢谢各位，然后呢现在马上进入我们的
这个抽奖的 announcement。那么在这边呢，我们有几项的产品呢，几样的产品会送出去的。比如说我们的 body wash 的话呢，是由我们的吉吉丹获得哈。那么我们的 hair wash 是由这个 Shopping， 然后我们有 Di Vitara 30条的哈。30条 Di Vitara 我们有 Fun Lim， OK， 然后我们有 Mangosteen， 也就是我们最卖的最红的了，这个 Mangosteen 它得主呢叫做 Yao King Hong， OK， 然后我们有一份 Bellamo， 那么这个 Bellamo 呢是40 gram 的 Traveling Pack 或者是体验装，试验装都可以。那么有我们的 UB Ting， UB Ting 有吗？ OK， 等一下我改你的名字 UB Ting， OK。 那么获得这些Lucky Draw 的呢，记得明天呢三点前明天三点前呢打这个电话呢找 Angel， OK， 我会把电话呢 send 出来， OK， 打给 Angel， 然后 Angel 呢会跟你安排怎么样把这个 lucky draw 呢交到你手上。那么我们也很多朋友呢在这期间呢很多人都拿到这个奖品了，这个 prizes， OK， lucky draw prizes。 那我希望大家可以相继的邀约更多人呢进来我们的 Zoom 这边，那么让大家有机会借力一下，可以吗？那么谢谢我们的 Alvin， 谢谢我们的 Miss Tan， Melvin， 谢谢我们的 Miss Tan。 那么今天呢真是非常感恩呢，我们 Melvin 代表芙蓉，应该没有错，芙蓉是第一位上来我们的 DNG 分享的，也谢谢我们的 Miss Tan 今天抽空来帮我们做一点点的分享。这个礼拜天呢，如果你要了解更多的话呢，我们邀请到我们的 Sapphire Director 来自 KL 的 Miss Linda 来跟我们做分享的那么 Miss Linda 她本身呢在我们公司怪长的一个时间，也可以说是公司一成立不久就已经加入了我们。OK， 那么 Linda 呢，她会在这个星期天也是一样，由她的从这个八点半开始的 Zoom 会跟我们分享她的一个心路历程。那么在 DNG Zoom 里面呢，在 Zero Plus DC DC Emo 里面，当她去分享的时候，那么她又看到怎样的一个反馈，一个 response 回来？为什么在这两三个月里面，她可以看到她组织呢 expand 的非常快？是什么东西吸引了他的组织，什么东西吸引了他新人呢？我们就这个礼拜天再跟Linda 跟 Linda 跟我们分享，对吗？ OK， 拜拜，今天谢谢各位的时间，谢谢苗斌，谢谢米山，拜拜各位。那么各位注意健康，然后我们呢就礼拜天见，星期天晚上八点半见，谢谢你们，谢谢，来给我一个掌声，也给米山跟给苗斌一个掌声先，谢谢各位，谢谢，谢谢，谢谢大家，谢谢。